追い繋ぐため僕は来た。オメオテトルシステムブート開始。那你有没有看过《绝叫突击兵》？安娜西本。我是马上遇啊、哦，没事，我每次都忘记了，从这边看就好了。每次都遇到复仇龙族，哎，那个大怪物到底要怎么做？我怎么记得这不是你第一次和露露那一啊？这是第一次啊，第一次。绝叫突击兵，你就会更多突击兵哎，全部都一起加加。突然想看速度把多余的卡全部分解掉有多少？我猜大概五万吧，没有，可能是三四十万，五万三四十万，应该三四十万。探金勇士进来了，不过唯一有一个小缺点就是，你的飞天蟑螂会有一只蟑螂被挤出去。我努努那一，真的要三木吗？OK 的，快了快了，快可以飞起来了。嗯，先被突击兵看起来吵死了，不会啦不会啦，要来了吗？我觉得有机会。蟑螂可以飞了，对不对？而且他一定会解，他不可能不解。准时蟑螂飞天，得笑。什么？嗯，感觉很像，还不错哦。你队长知道你是大报复社会吗？没有啊，我没有报复社会啊。啊，全部死光光。来了来了来了，我们蟑螂又可以再飞一波了，各位。欸，他是会给我蟑螂啊，如果我绝叫的话。欸，其实我真的觉得绝叫突袭兵不是一个不会做的事情欸。你们送掉会拿一张吗？哦，绝叫的扩散吗？一费吗？三木吗？要把完美的目的给花掉。然后蟑螂直接打头，哈哈，叫就对了，哈哈哈，这是完美结场，完美花完费数，完美蟑螂打头。叫吧，露拉米亚，叫吧，让你看看蟑螂的恐惧。那是不是可以丢少一张的那个崇拜者，然后再多一张的自砍？
Bang bang！ 我现在有点缺努努那一耶，缺爆 ！Bang bang！好啦，崇拜者还是带一带好了，今天感觉比较容易开秀。可是就目前而言的话，我这个不能回收欸，不能当前回合飞，可能要再拖一回合。OK， 其实我应该进化呢。加一顿的话，就是灿金勇士绝叫了。然后到时候的不祥附身就可以帮我伸出大只的嘎抓。没有，我没有卡错，我只是专业控血。Oh no！ 来了，得秀。好啦，打头了，打头了，打头了。怎么感觉有点怪怪的？ Bang bang！AK 死为，等等，我看一下啊。如果 AK 死为十以上，可是这张也不能先拍，发，我努努阿姨都爆破了。我要直接暴怒那，然后堆木。说这样，野心木取任务是不是有点慢？对啊，如果要提的话，就是要放铁面焰呢、啊。哦哦。哦哦。哦哦，这是不是有点危险？靠塞！当然了，小塔，龙之剑士下去！不！龙之剑士下去，下去了！
嗯，但我们还是很危险。他那个为什么不是先消然后再打伤害？可恶！你怎么有带这个？他也是苍金勇士吗？这个我们也可以跑，对不对？有机会吗？努那英打吗？嗯，哪有可能？自己右手有哪一张可以斩啊？没有，没办法，没办法。对，我觉得老丁教兵可以少一张，滚滚可以少一张，还是不要滚滚了，还是我们都带死骸，有点聪明哦，不要飞向未来了，我们直接死骸。哇，谢幕区有点难做哎、欸，我觉得需要铁面焰呢、欸，是不是有铁面焰才能做啊？还有什么？还有什么？这个会叫露露那一，然后可以消失一只，然后带走它。哎、欸，不用啊，用这个就斩了。我在干嘛？刚刚那边如果做崇拜者的话，伸出努努那一，然后拍努努那一本体，就斩了，也是一样。